吉娜他们吃上饭了没？好吃吗？这个三文鱼，你尝尝。还行。你有跟你交了很久的朋友吗？交了最久的朋友就是大学时候认识的。我是真是没啥朋友，其实圈内的，就毛不易。而且我就是有点害怕社交。之前，毛毛也想给我介绍朋友认识，但是我就很看状态。我有的时候会觉得，人一多，或者说有不认识的人，我就会觉得有压力，不爱说话，就那种地方。那你和毛毛是怎么交朋友的呢？因为他也很慢热，我觉得。我觉得说不上来，我觉得，就是有的时候你碰到一些人，你会觉得你跟他气场很合，可能一见如故的感觉。我跟我好朋友也是这样，真的是这样。就一看觉得这个人能跟你交朋友，这人能处。而且他确实是一个很真诚的人。我觉得好朋友其实跟恋人一样，我觉得是得相互吸引的。这句话我也说过，在别的综艺里。哦，真的吗？一模一样啊！妈呀！我说，我觉得找到一个好的朋友就跟找到一个好的恋人一样，甚至比找到恋人更难。真的要互相吸引。但是这也太有默契了。我就希望找到的恋人是身边所有好朋友优秀品质的一个集合体。那很难。我比较理想的恋人状态就是可能大多数时候还是跟朋友一样相处，而不是说天天在那腻腻歪歪的，谁受得了？有啥意思呀？还是朋友好，主要是现在没有。天哪，我们最后一集不会痛哭流涕吧？应该不会吧？我想不到我有什么值得我哭的点，主要是。我但愿啊，但愿。你是挺容易哭的，你上次第一次来放个烟花你都哭了。我真挺容易哭的。我每天有的时候我上班每天早上就是会留一个时间出来就是释放情绪，早上就对就什么事也没发生，就在车上坐着说那哭一会儿吧，现在闲着也是闲着就是开始哭。难怪你早上那个消肿仪器呢。放着音乐开始看着窗外开始哭一会儿。那你这样也挺好的。对，我会定期排解。没啥事儿也想哭，但是我属于那种气头，气一上来，我不太好哄的那种，然后我可能会越哄我越觉得委屈。妈呀，我是那种，我生气了，但是我发不出来那种。啊，那你憋呀？对，我就是老能憋了。你就靠早上那一会儿哭泣时间排解吗？对。就是我能，就是靠眼泪排解，但是我不知道怎么跟人发脾气，就是我会，我不知道该做什么样的行动。但你脾气确实挺好的，感觉这样对自己身体不好，就是你还是得正常的排解。你小时候就想做演员吗？不是，我小时候没有梦想，我感觉我所有的事情都是被推着走，走一步算一步的。被谁推着走？家人？不是。自己？社会？命运已经。哎呀妈呀！不是。我今天不知道我能说那么多话，因为我是一个有表达羞耻的人。可是我觉得你很会找话题，就像我们刚坐在这儿，如果你不开口，我真的想不出来任何一句能开口的话。看人吧。可能是因为我觉得我跟你待在一块还挺放松的，所以我能说。在熟的人面前，我觉得我还是能说的。好浪漫啊！我带一下我的意大利电影。对，意大利电影。滤镜。哎呀，一下就那个！现在我知道你为什么一天那么有创造力了。好厉害！哎呀妈呀，咱这也没啥可招待的，但是有四瓶经典，能 OK 吗？啊，你们坐会儿，坐会儿，哄好了，你没事啦。我觉得挺好的，我觉得有情绪就是要排解出来。对，不是你们别觉得是因为光，其他其不是这个，不光是因为，但大部分因为我有病啊，我有病啊，对呀、啊，为一个男人估计。
女人你不能输。我都脑补出来一出戏了，他在。那你刚刚是咋的了？私人的事情是吧？不方便说。就是很多很多，就是觉得心理压力。哎，我一说我嗯，你说这个节目吗？你该哭哭一下吧，没事的，还没排解完呢。我都看过他哭过两次了。对呀、啊，我天天哭，我很少哭。你哭一下吧，你这么要强干嘛呀？别那么强。我也天天哭，真的吗？你是吗？我没见过你哭过。我不会在别人面前哭，我被踩的时候哭的一句完整的话没说出来。真的假的？每次都这样吗？没，上次是这样。可是我们女孩子都需要排解一下情绪的哟。那我们就是被激素控制的一生，真的是被激素控制的一生。其实我们男孩子也是，男孩子也很脆弱。你替男孩子发声一下。对，内心其实也。其实他戴着墨镜的时候，那个墨镜里面已经全都是泪水。对，怪不得那么爱戴墨镜呢。那倒不至于，就内心也很多那种玻璃瓶。玻璃瓶还是玻璃心？内心住了很多玻璃瓶。难怪吉娜走不进去呢，原来里面都是玻璃瓶。玻璃渣扎脚走进去。我一开始以为你不是一个很敏感的人，你好像没有太多的社交压力，至少你表现出来的好像没有太多社交压力，但是其实无形的还是会有，可能你自己都不那么是，对吧？但我不想给别人这种感觉、嗯、就感觉对对。而且我总觉得你很孤独在这儿，就是我已经很努力在平衡很多世界，在我自己生活中也是，然后在这儿我也很努力以前融入，我知道是很难，因为是我是就是在这儿，就是我也中国媳妇，但是我还是外国人，对，所以就是语言啊什么的都，但大家很喜欢你，但我觉得每个人都自己很知道一天要干嘛，要和谁玩，还这个那个。没有，我不知道。你可拉倒吧，可拉倒吧。其实我觉得吉娜很孤独，我们好像都找到了自己的一个支点，有的还不止一个，但是吉娜好像没有。我觉得沈月还有小善他们真的很好，沈月也，他很能感受到别人的一些感觉，然后。他就很舒服的，就是把我有的时候融入进去。就是他有的戏的时候，披在肩膀上，自己脑子里会选一个 BGM。就是脚上有可能之前没那么感受到，但是今天就有点感受到了我的一些想法。对，你要拍那个电影了吗？年底，年底要开始拍了。你导演吗？对。哇，我想当你。那我就演女二，就是对。你很适合演女二，因为我要演女一。我之前有一次就是我去见一个整形医生，我说医生你看我这张脸有没有哪里要动的，一刀都不要动。对，那个医生告诉我你现在就是很和谐，你一刀都不要动，你让我给你做什么我都不给你做。你看碰到好医生。然后那个医生就说，我就觉得你很像一个古代的人，他就说你就长得像一个古人。我如果是那个的人，我也是不错。我如果是那个医生，一刀不动，对，非常好，非常好。来，小尚，你们在换导师是没有好好的照顾他，对吧？你怎么往我们身上甩啊？我们在换导，他很开心的啊，他很开心。怎么我们让软？不是，我觉得是一种，我不知道哈，我感觉是落差感，没有得到重视。落差感。嗯，你知道吧？我感觉他很孤独，他很想别人陪他玩，很想大家在一块，很想找事情做，他语言又不通，很多时候听不明白。那我们毕竟是大家土生土长中国人，有很多聊的啊，很多东西可能他不太懂。大家好像都形成自己的三两成群的那个小圈，就在人群之中，但是他仿佛置身在旷野，他自己有点无助。
我还是体验的东西和大家不一样，听的东西和大家不一样。念一下，哪个字不认识？我告诉我，我告诉你们。我每个字都。白金哦哦，他有。20，那我们都搞一个生意呗。每个人每个任务只能领一次，就一个人最多领不四。那哪个钱赚的多就搞哪个。我听不太懂什么任务都。就是你要去乌道棒。乌道棒就是。所以，我多么融入进去，多么努力，还是永远会有一些壁垒。心无眠，像新月和子琪，从第一天贼铁，然后还有小善和小月呀，这都贼铁。太顺利了，这太顺利了。喊谁呀？加油，仁哥！缇娜，缇娜，你还好吧？让他安静一下吧。这个情况哎呀。怎么办呢？这是怎的？桃花坞终于有件事情能让你发愁了。早知道我就直接去吃饭。哪有那么多早知道？错了。你发了几回了吗？你有他微信吗？有。你发了吗？发了。嗯，他没回你。嗯。你别打字，你发语音。他看不懂。打语音电话，他看不懂中文字。我打的是英文。你打英文 ？Yes. OK. Are you OK?有声音，哎，缇娜，没有，在哪吃啊？你在那个对面那个露台。好。吃饭去那边，还好吗？好。餐具给你拿过去了，在那边。啊、对，那个走，插过去，这。你确定？缇娜。好，没事。这很难说。怎么好像劝不动他？缇娜，去哪？我帮你拿吧。没事没事。谢谢。上面。我明白，缇娜。明白啥呀？肯定
就是有其他各种事情。对，你说说。好，谢谢。来，要喝点什么？小心沉。好。来，干杯。来 ，Cheers。Cheers。吃点吧。哎呀，好荣幸啊，和你吃饭呢。哎，我也很荣幸。刚刚因为那个徐先生找我谈生意。我知道你是很忙的一个总裁。总裁。不好意思，不是光你我才。我知道，我知道，我跟你一样。那还得了啊？对啊，我跟你一样，我你知道吗？这破事太多了，这个很正常。所以有时候可以去树洞里面待着。所以我今天不是说了吗？在傍晚的时候风景很漂亮那边。马上我需要回到正常一下。没事。其实我很少很少哭。对。但是我马上好了。要这个寄给你吧。其实可以呢，谢谢。好，对，可以。那你平时看这世界都是这个颜色，漂亮吧？所有的人变成就很好看。对呀，而且下午，我觉得是，真的就像那种意大利电影。对呀，你是就是自然意大利电影的感觉。对。那今天我就待一会儿。拿着。那你这张卡片写的什么呀？不会真的是造飞机？给你看看。啊，真的是飞机？对。你太特别了。那可以造，但是你自己做吧。你会开吗？对吗？啊？你是开玩笑吧？和你就跟着开玩笑了。我当然不会开飞机。不会开啊？不会开啊？谁会开呀？我以为你会开飞机。谁平时没事会开飞机啊？天哪，那跟海豚游泳呢？这个就游就行。据说海豚有诗歌的语言。你十个诗歌 poetry 啊啊，诗歌。对，有诗歌的语言，海豚。我现在都听懂你的口音。Absolutely right, yeah。可以可以。哎，你去过那个飞船吗？那边还有个飞船。其实很多地方在这我都没去过。你的树洞，我今天一直都很想去。嗯。因为我确实对。明白。你想去看一下吗？好。那走吧，直接走吧。来，你要不要带这个，拿着。行。This way。你不知道吉娜他们吃上饭了没？好吃吗？这个三文鱼，你尝尝。二熊，你有跟你交了很久的朋友吗？交了最久的朋友就是大学时候认识的。我是真是没啥朋友，其实圈内的。就毛不易，而且我就是有点害怕社交。之前毛毛也想给我介绍朋友认识，但是我就很看状态。我有的时候会觉得人一多或者说有不认识的人，我就会觉得有压力，不爱说话，就那种地方。那你和毛毛是怎么交朋友的呢？我因为他也很慢热，我觉得说不上来。我觉得就是有的时候你碰到一些人，你会觉得你跟他气场很合，可能一见如故的感觉。我跟我好朋友也是这样。真的是这样。就一看觉得这个人能跟你交朋友，这人能处。而且他确实是一个很真诚的人。我觉得好朋友其实跟恋人一样，我觉得是得相互吸引的。这句话我也说过，在别的综艺里。哦，真的吗？一模一样啊。妈呀，我说我觉得找到一个好的朋友就跟找到一个好的恋人一样，甚至比找到恋人更难。真的要互相吸引。但是这也太默契了。我就希望找到的恋人是身边所有好朋友优秀品质的一个集合体。那很难。我比较理想的恋人状态就是可能大多数时候还是跟朋友一样相处，而不是说天天在那腻腻歪歪的。谁受得了？有啥意思呀？还是朋友好。
主要是现在没有。对。嗯。天哪，我们最后一集不会痛哭流涕吧？应该不会吧？我想不到我有什么值得我哭的点，主要是。我但愿啊。但愿。你是挺容易哭的，你上次第一次来放个烟花你都哭了。嗯，我真挺容易哭的。嗯，我每天有的时候我上班每天早上就是会留一个时间出来就是释放情绪，早上就对就什么事也没发生，就在车上坐着说啊、哎、那哭一会儿吧，现在闲着也是闲着就是开始哭。难怪你早上那个消肿仪器呢。放着音乐开始看着窗外开始哭一会儿。那你这样也挺好的。嗯，对，我会定期排解。嗯，没啥事也想哭，但是我属于那种气头气一上来，嗯，我不太好哄的那种，然后我可能会越哄我越觉得委屈。妈呀，嗯，我是那种我生气了但是我发不出来那种。啊，那你憋呀。 对，对，我就是老能憋了。你就靠早上那一会儿哭泣时间排解吗？对，就是我能就是靠眼泪排解，但是我不知道怎么跟人发脾气，就是我会我不知道该做什么样的行动。嗯，但你脾气确实挺好的，感觉这样对自己身体不好，就是你还是得正常的排解。你小时候就想做演员吗？不是，我小时候没有梦想，我感觉我所有的事情都是被推着走，走一步算一步的。被谁推着走？家人？不是。自己？社会？你没劲。哎呀妈呀。不是，我今天不知道我能说那么多话，因为我是一个有表达羞耻的人。可是我觉得你很会找话题，就像我们刚坐在这儿，如果你不开口我真的想不出来任何一句能开口的话。看人吧，可能是因为我觉得我跟你待在一块还挺放松的，所以我能说。嗯，在熟的人面前我觉得我还是能说的。嗯，好浪漫啊。我带一下我的意大利电影。对，意大利电影滤镜。哎呀，一下出来个，现在我知道你为什么以前那么有创造力了。好厉害。哎呀妈呀，咱这也没啥可招待的，但是有四瓶经典。能 OK 吗？啊，你们坐会儿。坐会儿很好了，你没事啦。我觉得挺好的，我觉得有情绪就是要排解出来。对，不是，你们别觉得是因为光七大七，不是这个，不光是因为，但大部分因为我有病啊。我有病啊。对啊，不是为一个男人，估计女人你不能输。我们都脑补出来一出戏了他在。那你刚刚是咋的了？私人的事情是吧？不方便说。就是很多很多，就是觉得心理压力。哎呀，我一说我们，你说这个节目吗？你该哭哭一下吧，没事的，还没排解完呢。我都看过他哭过两次，我都看过他哭过两次了。对呀、啊，我天天哭，我很少哭。啊，你哭一下吧，你这么要强干嘛呀？别那么强。我也天天哭，真的吗？你是吗？我没见过你哭过。我不会在别人面前哭。我被踩的时候哭的一句完整的话没说出来。真的假的？每次都这样吗？对，上次是这样。可是我们女孩子都需要排解一下情绪的哟。那我们就是被激素控制了一生。真的是被激素控制了一生。其实我们男孩子也是。对，也很脆弱。你替男孩子发声一下。对，内心其实也。其实他戴着墨镜的时候，那个墨镜里面已经全都是泪水。对，怪不得那么爱戴墨镜呢。那倒不至于，就内心也很多那种玻璃瓶。玻璃瓶还是玻璃心？内心住了很多玻璃瓶。难怪吉娜走不进去呢，原来里面都是玻璃瓶。玻璃渣。扎脚走进去。我一开始以为你不是一个很敏感的人，你好像没有太多的社交压力，至少你表现出来的好像没有太多社交压力，但是其实无形的还是会有，可能你自己都不那么是，对吧？但我不想给别人这种感觉，就感觉。对对，而且我总觉得你很孤独在这儿，就是我已经很努力在平衡很多世界，在我自己生活中也是，要在这儿我也很努力，以前融入，我知道
是很难，因为是我是就是在这就是我也中国媳妇，但是我还是外国人，对，所以就是语言啊什么的都，但大家很喜欢你，但我觉得每个人都自己很知道一天要干嘛，要和谁玩，还这个那个。没有，我不知道。你可拉倒吧，可拉倒的。其实我觉得吉娜很孤独，我们好像都找到了自己的一个支点，有的还不止一个，但是吉娜好像没有。我觉得沈月还有小善他们真的很好，沈月也他很能感受到别人的一些感觉，然后他就很舒服的就是把我们有的时候融入进去。就是他有的戏的时候披在肩膀上，自己脑子里会选一个 BGM， 就是小善有可能之前没那么感受到，但是今天就有点感受到了我的一些想法。对，你要拍那个电影了吗？年底，年底要开始拍了。你导演吗？对。哇，我想当女那我就演女二，就是对。你很适合演女二，因为我要演女一。我之前有一次就是我去见一个整形医生，我说医生你看我这张脸有没有哪里要动的，一刀都不要动。对，那个医生告诉我你现在就是很和谐，你一刀都不要动，你让我给你做什么我都不给你做。你看碰到好医生。然后那个医生就说，我就觉得你很像一个古代的人，他就说你就长得像一个古人。我如果是那个的人，我也是不错。我如果是那个医生，一刀不动。对，非常好，非常好。来，小尚。